美国加州2月份大雨不断，甚至这个礼拜又吹来号称2009年冬季最大的暴风雨，不止威胁到整个加州，甚至可能影响到南北加州。去年曾经遭遇山火的地区，引发土石流的危机，因此提醒居住在山区民众要提高警觉。 美国国家气象局提醒，这波暴风雨将给北加州地区，包括湾区、圣塔克鲁茨县以及蒙特瑞县带来大雨和强风警报，一直到14号晚间才会离开。而紧接着南加州则会从13日起开始下起大雨，且预估14号周四将是雨量最强的时候。而到了15号，还会结合来自中太平洋的暴风雨以及阿拉斯加湾的冷风，让降雨持续到16号。 因此，观众外出请务必小心驾驶。东森新闻李宗阳、杨平俊在洛杉矶的采访报道。